刚才讲到说，你如果你练入刀割，可是你已经咳了1个多礼拜，肺开始虚了，你当然要加一些润肺的药哦。如果你比较燥啊，那这个是麦门冬汤的这些成分啊，麦冬杏仁啊，对，所以你看灵甘五味啊，灵就是茯苓嘛，甘是甘草。灵甘五味子啊，五味子降逆嘛，这个对那个四川麻汤里面也有啊，然后也可以加，然后这个很多的汤方里面都有五味子啊，三甘麻汤里面本身没有五味子可以加了。那灵甘五味姜，生姜嘛，那你不管是生姜是为了解水呢，或是跟生半夏一样合在一起用都没有关系。你看姜细心嘛，因为下焦是寒湿所以要细心去滋润你的，去温你的中下焦。灵甘五味姜辛半夏生半夏嘛，杏仁汤。所以如果你什么都不会用，就用这个古老的这个灵甘五味姜辛半夏杏仁汤，很好啊。好，那到了肺家，这个包括你这个后来哈，就说假设你今天不管你到了肺家上热下寒也好，怎么样的情况也好，这个就后来回到这些后来拖的这个尾巴，如果都只是核老化，这些药方就够了哦。你不要用什么清热解毒的药，实际上让你到时候本来都已经肺寒都没事了，你重用清热解毒的药，肺寒又起来了啊。所以用这些中性的药，白术茯苓挺好的。